這短片節錄自納馬根敦寧波車的著作，一位大手印上詩的心要建議，並加以翻譯為中文，有粵語及普通話，和文字檔案可供選擇。請在下面的資訊欄取得資料。第一章：生起覺醒的心。第二節：皈依並生起覺醒的心。之 2.3：只要我們回想一下父母對我們的悉心照料，就能體會到我們在前世從一切眾生那裡所得到的善意。我們當中的一些人不懂得如何正確感激父母的仁慈，認為他們將我們帶到這個世界上純粹是出於私利。從某種意義上說，他們對我們現在的苦難負有責任。但這種缺乏感激之情只表明我們沒有充分反思他們奉獻的巨大程度。當我們在死後徘徊，拼命尋找新身體的庇護所時，我們在母親的子宮裡找到了避難所。她在懷孕期間用她的能量滋養我們，並經常在巨大的痛苦中生下我們。我們出生時赤身裸體，什麼也沒帶。沒有父母，我們就會無助地暴露在許多危險之中。我們對這個世界一無所知，完全依賴於周圍人的善意。正是因為父母的悉心照料，我們才能存活至今。母親照顧我們，使我們免受飢寒之苦，並為我們洗衣。她將我們抱在懷中，為我們穿上衣服。她總是盡力滿足我們的所有需求，並在我們哭泣時給予安慰。父母保護我們遠離火源、深水和懸崖。他們教我們走路和說話，並在我們生病時悉心照料。他們全心全意地照顧我們，有時甚至會為了幫助我們而自己承受傷害。他們將慈愛傾注於我們，並教導我們如何在世間生活，以便我們現在能夠照顧好自己。由於他們的悉心照料，我們已成為相當健康、自給自足的成年人，能夠與他人溝通並建立聯繫。在過去，一切眾生都曾經是我們的父母，他們和我們一樣，渴望幸福，想要避免痛苦。然而，儘管他們深切渴望幸福，卻始終未能如願。由於深陷無明之中，他們並未意識到，要想體驗幸福，必須行善；要想避免痛苦，必須棄惡。由於他們並不明了行為與其後果之間的因果關係，在追尋幸福的過程中，他們不斷造作惡業，結果只招致痛苦。正因如此，他們徘徊於生死之間，經歷着無盡且往往劇烈的痛苦。當我們意識到他們的苦難時，我們便培養出了菩薩的心態，即是希望將一切眾生從輪迴中解脫出來，從而擺脫他們的痛苦。我們決心從現在起，將全部精力投入到這一目標中。這種承諾絕不能只是空談，相反，它應該是一種能徹底改變我們內心的動機，一種能徹底消融我們自我珍愛心態的動機。當我們真正接受菩薩的心態時，我們就不再是生活的主人。我們的生活不再服務於個人目的，而是完全致力於一切眾生的解脫。一旦這種希望覺醒的心以純粹的志向形式明確產生，接下來就是通過我們身、語、意的善行來實現它。
這種將志向付諸具體行動的行為被稱為致力於覺醒之心。我們滿懷決心，真正踏上覺醒之路，將其比作印度之行。我們前往印度的意圖對應於志向，而實際前往印度的旅程則對應於實踐。一旦我們決心踏上這條道路，我們就應該始終培養所有菩薩的決心，不半途而廢，而是要繼續修行，直到證悟成佛。這一承諾需要勇氣和堅定的意志，面對可能的困難和麻煩時，不應畏縮。我們應該堅持不懈，滿懷喜悅地修行，始終堅信自己能夠實現覺悟，並引領一切眾生達到這一目標。當我們內心懷有菩提心這一純正的動機，即覺醒的心時，那麼我們所有的行為，包括最平凡的行為，都將成為達到覺悟的途徑。當我們不斷自問如何能幫助他人時，我們便不再需要擔心自己的福祉，他自然會得到照顧。在善知識的指導下，通過正式持守菩薩戒，可以讓我們更容易生起覺醒的心。當我們持此戒時，我們觀想在我們面前的虛空中一切諸佛和菩薩，並在他們面前承諾全面修持覺醒的心。我們承諾在所有情景中效仿他們的榜樣，並不斷努力為一切眾生的利益而行動，直至他們全部達到覺悟。我們發誓永不放棄這一承諾，並竭盡全力不斷拓展這種心態。通過參與旨在利益他人的修行，我們會發現我們對心識真實本質的認識也在同時增強。當我們完全明白心識的本質時，我們便能成佛，並能夠以各種形式顯現，去利益一切眾生。我們或許會質疑，完全忽視個人利益，全心全意為他人謀福祉，是否真的能讓我們覺醒？然而，這一點是毫無疑問的。佛陀本人便樹立了榜樣，他放棄了所有形式的私利，全心全意地追求覺悟。印度著名大師寂天菩薩曾引述佛陀的話說：幼稚之人只關心自身福祉，並永遠在輪迴中徘徊；智者關心他人福祉，並終將成就覺悟。智者不畏困難與苦難，他們樂於承擔他人的困難，並分享自己的優勢、成功與收穫。他們摒棄不良心態，並通過善行毫無保留地致力於他人的福祉。當我們以這種方式行事時，我們會培養出更多的慈愛與智慧，直至對一切眾生的悲心貫穿我們的整個行為。這是通往覺醒的可靠之路。然而，如果我們首先想到的主要是自己，那麼我們在精神上就仍未成熟。我們甚至沒有意識到自己有機會為他人謀福利，因為我們主要關心的是自己變得更重要、更有影響力，以及保護自己的聲譽。我們試圖吸引有利的情況，獲得成功，並將困難轉嫁給他人，主要關心自己的利益。我們一心想要增進自己的利益，即使這會對他人造成傷害。這樣做，我們完全忽視了覺醒的心，使輪迴的存在及其痛苦永久化。要增強覺醒的心識，需要高度警惕。我們應該隨時都能意識到自己的動機，
自問：此時此刻，我是出於幫助他人的意願而行動，還是只關心自己的利益呢？我是在操縱他人，利用他們來滿足自己的私慾，甚至傷害他們嗎？除非我們以這種方式真誠地審視自己，否則我們可能會誤以為自己心態積極，而實際上我們只是以自我為中心，對他人福祉毫無興趣。認識到自己的不良傾向，能使我們及時加以糾正，避免做出有害的行為。這樣，我們的利他態度就會逐漸得到加強。如果我們想要幫助他人，重要的是不要持有自我珍愛的心理狀態。任何僅為他人利益而採取的行動，如果只是虛偽的表象，只會強化我們的自我中心意識，使痛苦的迴圈永久化。因此，我們應該追蹤自己的自我中心傾向，逐漸擺脫一切自私行為，堅定決心不傷害任何人，而是盡一切可能幫助他人。這是覺醒的心的基礎。通常，皈依與生起覺醒的心被分開解釋，仿佛它們是兩個獨立的步驟，但實際上，它們是同時進行的。當我們皈依時，我們意識到一切眾生都深陷於無明與痛苦之中，並自問什麼能為他們提供最佳保護。最佳的庇護就是皈依三寶，因此我們自然會生起菩提心，即希望盡快達到覺悟，以便能為一切眾生提供這種庇護，並使他們解脫。皈依與生起覺醒的心密不可分，因為一切眾生而行的承諾，是我們修行之路的基礎，且從一開始，我們的修行之路將如何發展就完全取決於我們的動機。從這個角度來看，皈依是致力於覺醒之心的表達，是菩薩在實踐上邁出第一步。皈依的目的既可以是出於我們自身的福祉，也可以是出於他人的福祉。從表面上看，這些做法可能相似，但他們的後果卻截然不同。讓我們以兩個男人各自種植一棵果樹為例，他們各自挖一個坑，把樹放進去並加以培育。但其中一個人把樹種在自己的花園裏，心想：這是我的土地，當這棵樹結出果實時，我會享受它。這棵樹和它的果實都屬於我。他種樹時的意圖是讓自己快樂。另一個人也種了一棵樹，但他選擇了一個公共場所，心想：這片土地和這棵樹也屬於大家。願所有路過的人都能享受到這棵樹的果實，並能在他的樹蔭下休息。他把自己看作是為他人謀福利的園丁。他心胸開闊，慷慨大方，沒有什麼需要捍衛的。然而，另一個人出於擔心有人會摘走他的果實，不得不時刻照看，甚至可能還要搭起圍欄。果實越接近成熟，他的擔憂就越重。如果懷疑有人會摘走他的果實，他甚至可能會變得咄咄逼人。兩個人都必須精心照料他們的果樹，使其茁壯成長。但無私心的那個人心態會相對輕鬆和自由。如果他的果樹結了果實，當許多人前來分享時，他會感到非常高興。顯然，
由於這兩人的動機從一開始就大相徑庭，因此直樹在這兩種情況下會產生截然不同的結果。這同樣適用於皈依，乃至所有佛法修持。若皈依的目的僅是為了追求個人福祉，那它將成為覺悟的障礙，因為動機決定了結果。當我們開始領悟佛、法、僧所蘊含的偉大品質時，心中會油然而生一股巨大的喜悅，同時也深切渴望去追隨佛法之路，效仿僧家典範，證悟成佛。這種喜悅與渴望隨即成為我們生活的軸心。精神成長取決於我們心識的開放程度。菩薩將他們修行的成果完全奉獻給他人。當我們真誠地激發內心的大乘動機時，我們的精神修行將產生不可估量的積極成果。這是因為，當我們真誠地為解脫一切眾生而實踐佛陀的教義時，這種行為將激發出無窮的能量和無限的喜悅。這種喜悅源於我們對三寶的信仰和對一切眾生的慈悲，並伴隨着完全投入修行的堅定決心。此時，我們的決心不再是空談，而是一種源於喜悅的真正力量。這種喜悅消融了我們生活中的所有絕望。我們因先前所做善業和導師們的仁慈，深感有幸能遇到佛法。我們已經得到了皈依，以發掘覺醒的潛能。如今我們擁有一切機會，以最好、最有意義的方式利用我們的生命。滿懷喜悅的力量，我們能夠毫無保留地投身於精神之旅，直至證入佛果，擁有其所有品質。我們將不再將困難視為對個人幸福的威脅，而是將其視為在通往一切眾生幸福的道路上進一步成長的挑戰。下一節將講解什麼給我們力量去精進修行。願大家菩提上進，請點讚、分享我們的短片，訂閱我們的 YouTube 及 Facebook 頻道。